主要是帮我点点赞。哎呦！好，有个粉丝送了一个镜子，送我什么？镜子。哦，谢谢，谢谢兄弟的墨镜。来给大家看一下老汶干活，今天来了一些老汶师傅，带大家去看看，看看他们做活，看看他们滚涂料了。这是刷墙的师傅啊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工艺怎么样？这是刷墙的师傅啊。不怎样，刷的老认真了。不批粒子直接刷。大家不要稀奇啊！老挝师傅应该是这样的吧？应该没有刮粒子的工艺吧？这套工序啊，他们这边不刮粒子哦，不刮粒子，也不会，他们不会啊。这顶没搞完，刷什么墙？不会刮粒子。怎么样嘛？老挝的工艺怎么样嘛，兄弟们？还可以啊。那倒省事了。对呀，省事啊，快嘛，简单快速。下次就不要吐槽我了啊！因为我入乡随俗，跟他们学的。10块1晚的酒店可以了。入乡随俗，入乡随俗。啊，刷布盆，工艺边都沾不到，工艺边都沾不到，他就这样嘛，咱们也适应一下嘛，是不是啊？这能叫工艺吗？可以啦。真的可以了，咱们也得挑剔嘛，对吧？可以了啊，反正我入乡随俗。出外面看一下整体。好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整体啊。你带他们去看，你到坡那边去看。带兄弟们去看看。今天来了几个贴砖的师傅和刷墙的师傅。滚个墙面都不会滚。他干得很认真呐。今天有些热闹，对，今天师傅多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正面。啊，这个酒店就1层啊。
这老农还装了个监控。进来后，这个就是大厅啊。这个是大厅。这整个就是房间，总共有21间房。 21个房间。这个给大家再看一下后面啊，后面是一条河。这上面的顶就是李哥做的啊。 这后面的顶都做了，都做好了。你哥做事不行，太认真了。对呀、我阳光的技术还没学到家。 要不要油漆工？李哥要不要油漆工？不要，暂时。跟你说了这个话，你不要提的嘛。你又忘记了？嗯。 现在我们现在不能，账号在被那个，大家懂的，不能说那些东西啊。大家就不要去问了啊，因为这段时间，我们有很多的东西都不能说，涉外的东西都不能说啊，你们理解一下，不是不回答，不能说，你们也就别问了啊。怎么拆了？ 被那个两个徒弟定错了，两个徒弟定错了，定误差10几公分。我在下面看的不对劲，哎，我问他们，我说那中间怎么是弯的呀？他说不是，是墙拱的。当时我就说了，我就没上来，因为那个不方便嘛。我就算了，我说到时候吊顶的时候看了，结果昨天吊顶，前天吊顶，我上去一看，我问你们看这个线嘛，差这么多。他弹这个线的时候看错了。 相差15公分左右，我操，这里是最低点，把我都整懵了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贴砖的师傅啊，墙砖的师傅。 屏幕上没有人问话呀？有啊，有你要读啊，你不读我也不知道，我也没看屏幕。我给他们看一下老吴师傅干活。刚才不是看了吗？我只看了给他看那个刷墙的师傅，贴砖的师傅没给他。给大家看一下嘛，看了没有嘛？看了，可以吧？工艺还可以的。哦，说实话，咱也不要挑剔哦，差不多就行。
是吧？这是什么地方？东南亚国家老挝，老挝，我们在老挝的风沙里，风沙里省好。，弹幕看到了。为什么猜？订错了，被徒弟订错了。哎，我的卷尺呢？刚才刚刚好像递给你了，你看上面有没有？没有，包里没有啊，是上面有没有？没有啊，我瞄一下。没有。刚才那个的，刚才切那个龙骨的，你别看地嘛，你看手机走嘛，在那凳子上面，在凳子上面呢。啊，看到了。看，你看一下那个1.9米。 1.9米。嗯，兄弟们，小盘要帮我，有的时候帮我打一下下手啊，有的时候那个直播的镜头可能不是太准，1.9米啊，嗯，就是可能有晃动啊，大家理解一下啊，因为他有的事情不帮我打一下下手的话，我实在搞不了。好 ，OK。所以有的时候镜头有晃动的话，大家理解一下啊，不要介意啊，支持一下。还有那墨斗。 墨斗在哪里？刚才拿下去了，你应该是在那操作台上面，你把镜头转过去嘛，没事嘛，你该干嘛镜头转过去，对前面看嘛。你去找东西的时候，你可以把镜头转过去，就直接找东西没关系，那样大家看的也不累。你不要就是又看着我这镜头老是对着我这样扭来扭去，走路也不好走。 你该干嘛的时候，镜头跟着走就行，没事。咱们直播间的兄弟们都理解的。杨总去谈业务，没有谈，没有谈，那个业务已经谈了，谈的是他们那个业主在考虑，在考虑当中。陈正义问：炒饭今天叫了吗？今天改善伙食，陈正义，改善伙食。然后我们今天吃一下猪脚饭，已经打了电话了，刚才打了电话，改善一下啊，天天不改善也受不了的。不吃肉，老是不吃肉也不行。什么时候去大山那里啊？大山那里等我这边做的差不多的时候嘛，那个事情跟大山已经是沟通好的啊。他有一些粉丝他不知道呢就一直在说，其实我们之间有沟通好的，然后等我这边做的差不多的时候再过去。开荤的啊，把那个水泥哦有，今天开荤，对，今天开荤。今天再不开荤，皮包骨头了，都已经瘦了6、7斤了。再不开荤完了，要开荤了。这我老娘要知道的话，要心疼死。我老娘好不容易，我在老家好不容易把我养到180多斤，结果到老挝来1年多，给我干掉30多斤。弹线错了，对，不是弹线也错了，对，也是2个徒弟弹的嘛。他是点线的时候点错了，然后弹就弹错了。被你们说的老李都不好意思吃素了。对呀、不好意思了。关键是要被我老娘知道，我老娘要心疼的。然后瘦了，好不容易把我养了几十斤上来，结果被我瘦完了。
海外网友伟，李哥要买一双小钢炮和大炮枪，手工太累了。小什么？小钢炮有，应该是枪林吧？这一点点我懒得去拿，有干净枪什么的都有，有的啊，买了。这里来了，来看一下普哎，照，你回来了？看一看普照。这2个小丫头来了。 Hello， 大家这是谁拍的？哎呀，你们的吗？对呀、你好。小明，阿明，来，再打想大爹没有有？？有没有想大爹？想呀。你哪天过来的？我来的现在有20多天了。我没看见你在店里啊。你到在那个胖子家呀。在哪家？大头。在那边大头的家。哦，没在没有了。没在胖哥那边啊？对呀。哦，我以为你在胖哥那边呢，我就没看见呢。哦。什么时候还去不去他那边啊？他去不去胖哥那边啊？没有。等大爹的店搞好了，到大爹店上班去。那是哪一天？对，不是到我那边上班又不累。我卖喝的，卖饮料，卖那个奶茶，好嘞。我到时候搞呀，还没有装，装好了那个卖了，一个吗？要2个3个啊，这个一个多少钱啊？多少钱嘛？肯定差不多嘛，跟你之前的差不多嘛，也差不多还行吧。可以不？你哥正在直播，啊，直播没事啊，我们又没聊别的。你在望墙角啊？拿那个米饭。好，你放在那里，等一会儿我们下来不累吗？啊。不累吗？累呀，累怎么办呢？你们老外人又不会干，教他们又教不会。这是你们自己的吗？对呀，我们自己包下来做的嘛，跟老板谈的嘛。是累啊，累没办法那个你也干呗，你不会吗？啊。干这个。他要帮忙呢，但是他要拍视频啊。他是拍视频。啊，要拍视频。那里太美了。太美了。好看吗？啊，哦，他俩一来，现在有1600粉丝多了。他都喜欢看嘛。一天说我没有见到妹子，那妹子有，只是没去拍。有妹子的哦。没有，天天看到你，看多了。对啊，有妹子的，不要担心没有妹子。等一会儿我们把这几个搞完了吃饭。他俩一来1700、1800了，监工越来越多了。2个人在后面去玩去了。这2个小姑娘去年就认识的啊，去年就认识，跟我还是特别熟的。你哥干活都没心思了。这话讲的。伟是台湾同胞。哦，欢迎我们台湾兄弟。带妹子搞装修。他们干不了，他们干不了。他们要能干就好喽，就不至于。是同行。同行呀。台湾那个兄弟是同行是吧？已经2000了。有2000人呢。接近2000了。哎呦，马上上2000。这波流量有点大呀。不行了。